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乌蒙大草原了，这里的门票还可以30块钱嘛，并且车可以开进来，这一点是比较好。这个大草原是贵州最高的地方了，贵州雾集啊。好，现在温度明显下降到25度，哈哈，下降了8、9度。对呀，再等一下不用开空调了。晚上睡觉还得盖被子。说的是。现在的5点半了，也就是傍晚了，接近黄昏，所以这个景色就开始就晚霞出来就漂亮了。我们一直沿着山路往上走，走到最高处，慢慢的爬呀爬呀爬呀。现在走这个山路都没感觉了。最高的是2900，就是吗？多，然后呢，最低的是2500多。那我们在半中应该2600多。你看那些，真是。这边就是不好的地方在哪里？风大，然后沙石。吹就呼呼呼。对呀。这里是羊还是牛啊？都好多直接吃草拉屎。高山羊啊，最好吃的黑羊啊。这个小小的这个才是羊啊，那个大头的就是牛了，牛粪。山羊有山羊湖的。你看，是不是？这个是白的，这个是羊。哦，这里杜鹃花就是这种小小的了啊。对啊，因为高山嘛，所以这个杜鹃花就很小了。这才那个粉色，都没有那么大。哦，也有大湖，很少哦。很少很少。这小房子。我们滑雪场、滑草场还有5公里。一直沿着走，这座山爬上去，雾蒙山。这里的杜鹃花也很多啊。它是野生的。好美哦，你看。杜鹃会长，其他草都不长。小杜鹃，对，马山片的小杜鹃。哇哦！啊，这里看下去，看那个杜鹃花，好看吧？这个湖好亮啊！满山遍野的小杜鹃花。高寒地区它开的就是不是很大，是小的小这个路是刚修的。那是为了这个大草原，为了游客方便嘛，车可以开进来。不过你要是不开车来在这里游的话，你能走几步啊？他有那个旅游那个什么车，摆渡车什么买票的。观光车。对啊，观光车。太阳美得很呐。这容易真的走。
这个花真的是比百里杜鹃不一样了，不能说漂亮，或是不一样。就最高的地方去嘛，一般这是滑翔的地方啊！哇呀，天哪，太漂亮了！远远看起就好像是一只一只的绵羊一样的。还有马哦，那条马哦。最上面可以停在那里，我估计那是最顶上的。刚才看了以为是最顶上，结果回头一看啊，还有往上走，还有山路。这次应该是最顶上了吧？那边啊，那边的平平的那个草原是没有花的，那边的，这是花海草原，那边是草原的花海。花海草原那边就是真的是草了，这里就没什么花了。这好奇怪哦，这边长那么多花，那边不长呢。一边是背风，一边是迎着风。现在我们穿的那么厚，坐在车里面是很热的，出去外面是很冷的，风很大。这个大风车就在你的车顶上转呢。哇，这个落日啊，好漂亮啊！现在已经是6点半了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！这一趟来的值。这是我见过的最美的草原了，在西藏见过不少，但是都没那么美。开着车畅游在高原花海里，真是无穷的享受啊！看一下这个标题，真的是我美了美了美了。我们已经走到尽头，要往回走了。看看哪些我们曾经错过的风光风景，我们再回看一下。好美呀，好美呀！醉了醉了醉了！太阳照在那个山壁上，那种返回来的那种柔柔的光线，哇，真是太美太美！不是眼壁。如果是不是那么大的风，就更好了。那就不叫高原草原。现在是春天嘛，就是花海嘛。夏天的时候就不是这样子，这些花就是那就是全是绿油油的一片啊。冬天就白茫茫的一片。那就是牧场了。冬天可以来这里滑雪，夏天滑草。有机会冬天再来一次，不过要穿厚一点。看看落日，高原、花海、落日，还有牛羊，还有马。哇，这景色很漂亮哦。